我一回到那条街，超级震惊，居然我的车子不见了，脑海里天旋地转了。第一个希望孩子没事，着急紧张，然后接下来又是自责、恐惧，各种可怕的感觉都出现了。当下只能立刻赶快找警察，利用任何我能求救的方法求救。Please don't hurt my kids. Let them return safely back to me and my wife, please. 警察差不多几分钟之后赶到，然后也在准备把这个 Amber Alert 放出去。我恨不得那1秒他就发出去。孩子被绑架是任何父母都不愿意经历的噩梦，而住在美国旧金山的 Jeffrey Fong 就遭遇了这样的事情。他向我们复述了事情的经过。事发当晚的时候，我就是开着我现在这辆车，我在送餐。我2个孩子在车上嘛，老2正在看车上的 DVD， 老3已经睡着了。毕竟3个孩子不好带，帮太太分担家务的时候，就孩子带在车上，跟着我一起工作。我在送最后一个单要回家的时候，这个公寓出入口离他大门很近，所以我就想说 OK， 很快一点。车子没有熄火，我知道时间会很快，没想到一出来就有一个陌生人直接坐在我的驾驶座上，我就愣了一下，哇塞啊，他是要偷车，孩子在车上，我就立刻冲到我的车子的驾驶座的门外，把车门打开，我就喝令他离开我的车子，他就直接把车子挂到倒档上，就想往后退。就开始真的要偷车了，然后我就站在车边上，我就不放手，我右手紧紧抓着他腋窝，他就离开了我的车子，趁机拿了我的手机。第一时间确定孩子安全之后，我觉得说，既然这个歹徒并不远，我想尝试一下，能不能把我赚钱的工具拿回来？因为手机一丢，那又是好几天的工作又没了。就在追他的时候，我才发现他有一个接应他的车子，准备逃走。那个时候就已经只是处于本能性的反应，然后他们开车要走，我就不放，我就握着他的车门把手跟着跑，大概跑了接近1条街的距离，他们之间交换了一句话，那个车贼他就把手机从他后座找出来还给我，让我下车，然后就边跑边喘，我尽快想要回到我车子的位置，结果我一回到那条街，我就超级震惊，居然我的车子不见了，就是那个接应的车子。在把我放下之后，快速的绕回原地，然后同样原来那一个人上我的车子，把车子开走。附近的邻居开始自发性的帮我在附近寻找我的车子，在守望相助的一个功能的 APP 上，叫做 Citizen 这个 APP 上，开始把消息放出去。我打911之后，大概5分钟警察到的。警员立刻就开始着手搜寻车子的步骤，然后因为有孩子 Amber Alert 这样子要放出去。在美国 Amber Alert 是儿童被绑架时发出的紧急广播，这个系统启动于1996年。9岁的 Amber Hagerman 在德克萨斯州被绑架并被谋杀的新闻受到了全国的关注。在民众、当地广播电台和执法部门的共同努力下，一个早期的儿童绑架警报系统诞生了。如今，美国绝大部分地区都启用了 Amber Alert 系统。警报会被发送到电子高速公路标志、手机、互联网广告和广播电视节目中。Amber Alert 之前我也是收到过，其他孩子失踪 Amber Alert 直接就会发到每一个人的手机上。我以为说他第1秒警察呼叫一下，然后他大概就出去，没想到警察是说这需要一个 approval process， 需要一个审核过程。我当然恨不得说，那你是几分钟就出去啊？我希望你是下1秒就出去，没想到是等了差不多2个钟头左右。Amber Alert 只被用于最严重的儿童绑架案件。在2019年，全美有421394个儿童失踪报告，但只有145次 Amber Alert。发布 Amber Alert 至少需要满足一些最低要求，比如执法部门要证实绑架确实发生了，以及有足够的关于受害者和绑架案件的描述性信息。被绑架的孩子年龄不超过17岁，且面临着严重身体伤害或死亡的紧急危险。Amber Alert 里面发出来的资讯就是孩子的名字、他的岁数、车子的车厂跟他的型号，还有他的车牌号码。据我了解，最后是发到旧金山市跟旧金山郡湾区附近几个郡、几个 county， 所有的手机都有发到。当晚刚好我打电话给 Joe 我的记者朋友之后，他把消息放出去，他认识的记者刚好在附近也在做夜间采访，就赶快也赶过来，就直接采访我，把他们放到夜间新闻。当晚很多的居民都自发性的开始出来找，真的整个城市甚至整个湾区都动起来了。
度秒如年，非常的煎熬，然后心里是焦急的万分，每一分每一秒都是煎熬的无比。接近凌晨1点的时候，在航警方就很悄悄地告诉我说，孩子找到了，在车子里，车子也找到，安全。当时听到消息，第一时间是说，真的是谢天谢地了，孩子安全找到了，然后如释重负，其实是已经不足形容了。事件发生10天后，2名涉案嫌犯都被旧金山警方抓捕了。他们涉嫌的罪名包括绑架、抢劫、汽车盗窃以及危害儿童。我觉得孩子能第一时间找到，最关键的其实是 Citizen App， 消息立刻就出去，还有媒体在第一时间把这消息放到夜间新闻。Amber Alert 发出来的时候，这2个都已经开始这个3管齐下的状态下，可能歹徒觉得说不能冒这种险，赶快要把这个车子放弃掉。这个 Amber Alert， 我觉得全世界任何地方这个系统其实是适合使用的，但是呢，作为第一时间的反应系统的话，我觉得它还是需要加强。警方称，核实调查、部门沟通、信息录入、批准许可的这些步骤都可能会造成 Amber Alert 发布的延迟。2019年，只有大约30%的 Amber Alert 是在儿童被报告失踪后的3小时内发布出去的。但不可否认的是 ，Amber Alert 在一些儿童绑架案件中起到了关键的作用。官方信息表明，截止2020年底 ，Amber Alert 系统帮助找回了1029名儿童。不少国家也逐渐建立了相似的警报系统。Amber Hagerman 的妈妈在一次采访中说，她知道女儿一定会对 Amber Alert 的存在感到非常骄傲。我是移民，那我是台北出生的，94年移民到美国，2000年才搬到加州的旧金山。过去7年，我是基本上就是自由业啦 ，gig worker。我这方面这种自由业的工作其实挺辛苦的，不管是在国内、海外、世界各地生活都是不容易的事情，但是呢，还是说守本分的勤劳工作，千万不要起邪念。那至于像我这样子工作带孩子也是无奈嘛，那但是我也没有放弃，希望是大家都能够努力向上，然后社会能够好一点。Hello， 谢谢你收看到这里。那你身边有经历过儿童绑架案件吗？你希望建立什么样的系统能够更好的保护儿童？欢迎在留言区里告诉我们你的想法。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收藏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